那所以在整体的这测试上面的时候，你会要求要测试的你假设你进入到一个 critical 的时间，你根本有没有人，你也没有够团队这些够训练的人来做测试，那怎么办？3个工读生做。问题是你的测试案例给工读生拿到之后，他会执行吗？你上面去讲说你非常多的关键字，工读生看到之后翻译都翻得要死，这个什么意思？你今天直接说我在购物车加入某个购物车，怎么进到购物车他也不知道。OK， 那这一个在我看印度人写测试案例就非常的具细靡遗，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说他们的确软功比较好。就是你如果是台湾人写的测试案例，可能直接说进入购物车加入购物马上结账成功。但是他的话，他就告诉你说，你今天引入原则，你凭什么可以来参加这个测试？所以你需要什么平台？你需要什么软体？然后你按起开始，然后进入到找到 IE 就是什么网址，什么写具体名，就是你会发现说，你找个人看得懂国字就可以执行。当然那个你找印度人写就要看得懂英文的人就可以执行。OK， 测试案例其实很麻烦，它需要能够随时拆装组合，就跟各位写模组一样。你写函数，你希望能够叫用重复使用。我今天一个测试逻辑，我希望从哪一步到哪一步到哪一步，它今天会有一些前置准备，有一些后置 housekeeping。为什么？因为你今天能够进来这个测试，你 data 要 ready。比如说像刚刚各位那一个你要测刚刚的对话，你要不要先准备2个人？好了，你可以选择说要跟他对话。你要把这资料加进去。你今天是要测我要加一个新人登录，还是我今天是要测2个人开始对话？那我是不是能够把这2个组在一起测？然后我可以个别分开测。那我今天是不是要先把我的 DB ready 要准备好什么，我才能够开始执行这个测试？那我测完之后发现 bug， 我下次要重测，我的那 DB data 是不是要清掉，我才能下次再来 run 这些东西。所以测试案例其实你真的是要写，它跟你的开发是一样的，非常难做。因为你怎么样能够有效的组织你的测试，然后可以前后，我就把这几个组在一起，它就可以测这一个流程。那我把哪几个组在一起，就可以测另外一个流程，而不是你现在写个程式，我们最常写程式写是一个意大利面，一盘端上来通通在里面，要测一定要从头测到尾。那这样子的测试你就很难去处理其中个别的 bug 的问题。但是绝大部分测试都是这样。所以你很难大量的对某一个关键点做压力测试。那我先讲一个压力测试的案子，就是很久以前有一个在线上卖票的一个网站，然后他要我去做压力测试。他礼拜6开卖，礼拜3叫我去测，做主题在测安心。就是礼拜6开卖，礼拜3测出来不行，那怎么办？是改报告嘛？所以那时候叫我去测的时候，他就说，因为测试要准备环境，那我说你要做压测，那你后边的 server 非常大 ，load balance、web farm， 在后面的 DB server 非常大，大 CPU、大 RAM、大 disk storage 什么都大，前面压一测是选拿什么来测，他拿一层 notebook 来。我真的 notebook 有多大压力，他自己超死了，后面一点感觉都没有。他说哦这样，那我就找好几台 notebook 执行同样的测试，然后一执行发生什么事？办公室的无线 AP 挂，因为非常多的网络 request 冲出来。我说哦，那这样子没有办法，只能在哪里放到机房去测，只要是在机房里面，然后非常多的程式直接接上开始测，那我们就去算，我们去估算说你这样的流量、这样的资料量，然后它本身程式真正的流量资料量，我们已经大概大过100倍了，然后就觉得说一定没有问题，因为我们比照真实的量，我们已经放大几百倍，都程式效能很好，所以大家很高兴的回家。礼拜6没有人通知我打电话发生什么事，我问他是不是今天很顺利的过了，他说没有，程式系统挂了。我说我们是有几百倍的量，我们在测试环境都顺利执行，为什么这上面挂了？他说因为我当时在执行测试，我没办法整个流程都录下来，我只录了 login。几百倍的 login 没有问题，但是真的去执行那个商业逻辑呢，就一大堆的 log。
就它事实上它不是 loading 问题，它是在后面设计好，进去全部被 lock。但是他当初在准备测试的这一个流程里面，没有办法那么细致的把那一段做出来。我没有办法去测到那一段真正的购票流程，就是它真正的票务流程。对，我相信这个很有可能也是我们的那个实价登录网站，因为我有参与过很多政府的案子，政府的案子基本上是一定要做后台，但是呢，他没有办法，就做测试的人员呢，通常就像我们刚才有分享，我最后期末我才开始做测试，所以我没有办法把整个流程通通准备好给你测试。那结果是什么呢？我们就找一个可以承受最大压力的流程，就是我100人、1万人上去，那个流程都不会出事，那都放在什么可能都可以。所以假如病过了，好，我们就过了。然后一上线之后才发现，根本这一段根本没有，就是一瞬间就过了，你真的才用到后面的时候才挂掉。OK， 所以讲测算力其实很难做，因为你需要能够分段执行，然后能够准备什么东西进来、出去、清掉，下次可以重来。OK， 其实这是我们的 test case， 在你写的时候要顾到这些。所以在我们刚刚再来做手动测试了，所以我们刚刚的测算力已经写好了，有一个像这样测算力，所以我们这时候我们就照着它的测算力来做。那在刚的这个测算力上面呢，我们实际上再稍微修改一点。所以这个测算力其实不太可能说你今天真的在，这上你不太可能说我不开 browser， 所以我可能就是，然后假设我今天就在这边，我可能就再来所以我今天就要打的是，比如说 HTTP， 比如说在这预期结果就是你可能就会有一些这相关的内容。那当然我们这样后来就很多步一步往下写。不过我在这边的话，我就简单写一下，比如说，因为我们的网页在这一页上面有 first name、last name 这样的内容，所以我可以在这一个编辑环境上面做 data binding 的手动测试。所以在这边的话，你就会直接去打，比如说所以我就，当你接下一个 edge 的时候呢，自动就变成参数，所以你就会看到说我们下边的，就是下边当你离开时，你看像这一个 first name、last name、email， 那这些到时候呢，你就可以直接输入资料，然后让它变成是变成 data binding 的部分，好让你直接就可以使用。那假设我直接我能敲得很，这可能 copy 我还反而比较慢。OK， 所以假设我今天在这边写了这些相关的步骤，就是我要输入这些，但你真的要写，不是这样随便乱写的，你真要写，你最起码有开始有结束，就是让你的这一个，我们今天讲你初始化要做一些什么准备，那最后结束要做一些什么样的 housekeeping。那下边的话，我们再故意的去给一些data bind 的内容，我们这边写那因为它的这个 sample code country 跟这个还非要，写的不好，是只有 USA 才有对，所以它是写假的，所以我们一定要 USA。OK， 所以那假设我今天在这边写了我故意要写两组。data bind 好，让
然你今天可以看到我们当自动化测试的时候，因为有2组 data， 它就会自动重复执行2次。OK， 所以我写了测试步骤、预期结果。就我们刚才先讲测试案例需要有引入原则、测试步骤、预期结果、引出原则，然后 finding data， 那以及当它正在执行的时候，它要告诉你它真实结果，真实看到什么。OK， 所以呢，假设我们今天把这个测试案例算完之后呢，那你就可以开始来执行测试。所以那在执行测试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选择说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执行。其他执行的方式可以有非常多样，他希望收集到什么东西，然后要怎么样的去执行哪些功能步骤啊，这些非常多。但我们今天就不跟各位细讲，这里面去功能非常多。OK， 但是我在这边先稍微跟各位讲一下，刚刚它可以收集的东西，所以你可以在这设定说，其实我要收集。我在这上面我要收集用来 bug 用的 IntelliTrace 各种事件，然后系统资讯，然后视讯录制这些各式各样的可以选择说，那我们这个叫做 Adapter， 它自动的帮你把这些相关资料一起收集上来。OK， 那我们在这边我们就开始来执行，我们就搭配刚刚的设定，所以你可以利用你某一个整个 Team Foundation， 它可以帮你把 source。就是你的需求写出了 source 用了什么样的 build 完之后 run 了什么测试，然后犯了什么 bug， 所以这个 bug 可以跟 source control 绑在一起，因为 build 的时候会在 source control 那边去做 tag， 所以你就知道说这个测试是针对这个 build， 这个 build 是针对这一个 check-in 的 source， 这个 source 是为了满足这个 requirement， 所以整个 Team Foundation希望在整个开发流程中，每一个环节的产出像一颗颗粽子。你拉出任何一个粽子，可以追到其他粽子。OK， 现在这边测试的时候，它可以告诉你说，我今天是用哪个 build， 我今天是针对哪个平台，然后我搭配哪个测试设定。OK， 那还有没有其他的环境需求？那这时候我们来执行这一个测试。OK， 所以呢，在我们一开始使用测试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来建立这一个录制动作。所以当你在建立录制动作，比如说我今天在一开始录的时候，我要开启 IE， 那你可以看到说你现在本身已经录到的动作，所以开启 IE， 假设我今天就开启 IE， 这下面就有开启 IE 的动作，然后我们希望去登录网站，所以呢，假设我们就说这2个步骤都已经成功了，那其实可能我中间还有很多步了，告诉我说我今天走到哪里，但是我现在这里偷懒，我觉得什么都没有。OK， 我本来应该一步一步做完的时候，然后这里每一步都勾确定。那我们现在这边就来data find，所以data find的时候呢，其实我只要这边直接打 Ctrl V， 因为它自动知道data find，所以你看这边自动有一个图案出来说我有连接起来有data find，所以就直接 Ctrl V， 然后继续 Ctrl V 我的内容。OK， 所以我今天继续 Ctrl V 就把下面这一个我当初写的是 USA， 所以这边叫 USA。这边原来我选的是阿拉巴马，这边就要是阿拉巴马。然后在这边去再 Ctrl V 的内容。OK， 所以那我今天在这一步我就做完了。OK， 所以那在这边我们就继续的假设我今天这一步也就都做完了，都成功了。OK， 然后最后把这个 IE 关掉，然后也成功。那这样子的话，如果我这边全部都成功之后呢，你有2笔以上的 data find， 它就会有反复项目到下一笔。那在下一笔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当初刚刚已经录制了，所以录制动作的话，我就不用再来不用再操作，免得会复习，所以我就直接启动测试。那直接启动测试的话，你就可以开始全部播放。那它会把你刚刚操作的行为直接产生 XML， 然后呢，它的 player 就会利用这个 XML 来直接操作。这看起来我们的第一步似乎录起来有问题，所以我们到时候要看 code 才知道。所以它似乎没有帮我
所以我帮他做了第一步，我把 IE 打开。那这个你可以改扣，就是你到时候你会发现它有这问题，你可以改扣。不过我们今天没有时间跟各位去细讲这些扣的行为哦。那但是你完全可以用扣自己来操作，就是你完全不用靠它录，从头到尾 hard coding 来做成这样子的播放行为。它其实微软在写测试的时候，都是先给你一个 test framework， 就像各位 Java 先拿到一个 framework， 再利用了 framework 做事一样，它是先开发了 test framework， 然后再用 .NET 去 call test framework， 就这些全部都是可以 hard coding。OK， 所以那 developer 他就可以直接的在这些手动测试或手动测试或半自动化的把这些行为操作出来。OK， 所以那在我们刚刚很快的就把随意测试，然后结合到手动测试，就是随意测试的东西做成测试案例嘛，然后修改变成手动测试案例。手动测试案例在有了操作之后呢，就可以转成手动的自动化测试。那我们现在再把这些东西呢，直接就转成一个 code 的程式写作。那你就是写程式去测程式。OK， 那这一个是我们一开始讲说，实际上找 tester 就是在找 developer， 因为你真正要大量测试的时候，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在一个大型的集团当consult，然后他们自行开发 ERP。然后呢，他的 CIO 到了大陆的厂去看大陆厂用我们开发 ERP 的东西。然后呢，那大陆 user 就跟他抱怨，说这个 ERP 非常难用。然后他听到就觉得有些功能讲得非常对。然后所以比如说他礼拜三到了大陆，然后听到了这需求，就当场打电话回台湾，你就是那一项功能的 programmer， 他叫你改，你改不改？然后他的官比你大很多级，然后他讲的又很对，所以当然改，就改了。改完之后呢，你会不会测一测你自己功能写的对不对？会。然后你是为了好补关吗？会，是好补关吗？所以你功能上去之后可以用，可以用，但是谁倒霉了？扣你的程式的其他补关吗？你今天加班把这功能写出来，明天就轮到扣你程式的人加班，因为他们的功能全挂了。OK， 这是我刚刚先讲，这是我刚刚讲的是真实的案例，就是你今天你实际上正在改的时候呢，像开发团队不是只有一个人，你没办法去想象说跟其他人跟你讲，不管是背后的 data schema 后面 data 的应用，或者是我写的 library 其他人的呼叫，然后或者是我今天会跟踪到一个什么东西的 configuration。那你的反应时间很短，因为像我刚才讲，他是在直接在大陆，然后收到这 request 由高层直接压下来做。那你有什么办法可以普遍性的去测？比如说这个功能是 unit test 要做的，没有错，这是其中一个 unit test 要做的。但是 unit test 基本上是测程序与程序之间的功能整合，你有很多可能是系统整合造成的。那你不见得在 unit test 上面可以表现出来。那所以在这整体的使用的时候，你会有很多环节的测试，而且呢，这测试到后来都希望能够自动化测试，才能够大量、及时、普遍的测。OK， 所以今天在刚刚我们的手动测试，但是不是所有东西都可以转成自动化，有很多 UI 是很难转成自动化的。像我们刚刚说的你的 Web， 你可以看到后来自动 run， 那个其实是一个比较简单的 Web， 因为它没有 Ajax， 没有这些东西，所以我非常怕 JavaScript。我们碰过非常多，只要经有 JavaScript 之后都很难测。我举一些什么 JavaScript 要写光要写 Unit test 都很难测。OK， 那我举起来，你非常 user friendly 的东西就很难测。什么意思呢？像我们刚刚这个录制，你看它重播，什么都很顺的。我们前提是这个网页这么简单。很多的网页我们测的会这样。我只先跟各位讲，所以你要先有一点概念就好，因为很多网页是你滑手滑上去它滑出来，你滑到哪里去它滑出来。那你如果说你没有滑到进去，它不会滑出来。那你录的时候呢，
它就没有滑到那个上面，所以它没有出来。如果是人的话，你再多滑一点嘛，滑鼠多摇一摇嘛，反正终究等它出来答案。但是你的用程式扣程式的时候，你的程式不会聪明到我多滑一滑，把它滑出来。反过来，你滑出来的时候，你点下去之后，你离开它又滑回去，那结果呢？结果你的滑鼠离开了，它没滑回去。那怎么办？你人的时候，你就会想办法，怎么样再碰它一下，这时候这个事件怎么样了？然后它就滑回去了。程式呢就卡在那边，因为你那个滑出来之后就把下面挡住了，它就永远点不到下面那个物件。所以在很多这种 user friendly 的行为上面呢，其实你在你人测的时候很好测，在你程式测的时候很难测。OK， 那这时候我们大多会写一个测试版，就是我们会在我们这上面设一个 configuration， 说这个是为了测试用。所以这测试用呢，我们就旁边一个按钮，一按下去呢，那滑出来的就是死死的贴在上面，它不是用滑的，是你一点什么，那个东西就秀出来，点完之后再点什么，它就藏起来。那我们用很肯定的操作方式，但是这一个不会是正式版，所以会变成是一个属性设定之后呢，就切换成那个这些 UI 就不要了。这里会有非常多这种奇怪的行为，比如说，凡是测试我们都讲 A、B、C，A 的话就怎么样初始化你的测试 ，B 的话执行测试逻辑 ，C 的话验证结果。这三环有很多事情是没有办法很有效做的，比如说验证结果，我们有碰过他为了安全送回来是一张图，就明明是一张报表，但是他为了怕你改报表，所以他后面先卷一张图送回来。那请问你怎么验证这张图，对不对？你说我为了写测试，我还要写图形辨识，然后把这个图呢，比如说现在很多测试都会再搭一个那个，你看到图，你就在旁边敲那个验证，所以虽然那个也又被人家证明说那个验证码，那个图的验证码是作假的，那个实价登录网站。虽然在上面有一张图，叫你敲图上面的这个字，但实在你随便敲都会过。那个不知道是不是测试版上线了。OK， 那举个例子，像这样的话，你这个版本是不是这一项功能就要能够说我在哪里能够会一起浮出这个真正的字，让这个字由程式直接带过来传回去。那这一类的，你不是那么容易直接做出来。我们刚刚的这一个在重播的时候呢，其实它是抓 Control， 我们自动执行的这一个是抓 Control， 所以我再来执行一次各位看。我们直接执行就好。错了，我们把它关掉。我故意把这个 IE 缩小，为什么把 IE 缩小呢？因为 IE 会记得它最后的大小。那我故意再来这边再来执行这一个测试，然后就一样，我就全部播放，我们刚刚的 IE 开始录的时候，显然启动 IE 出了点问题。只要这个你会发现它真的在测试的时候，它不是很解析度，它是在物件模型，所以它知道利用。他当时录下，他是录所有的 XML， 所以他知道说他实际上现在是要按哪一个 control。那这代表一件什么意思呢？它是跟程序版本有关系的，它要能抓得到这一个物件模型，所以它可以支援 IE 跟 Firefox， 它不能支援 Chrome、Safari。OK， 这边是不是故意的？这两家现在都有点互相不支援对方，对不对？OK， 所以那你今天在所以我们刚才讲自动程式码 UI 测试，它是有局限性的。那你因此你很多程式做出来的时候，其实你刚开始设计程式，你根本没有想到未来要测它，所以很多程式是不可测的。这些程式什么叫不可测？其实为什么那么不喜欢意大利面试？就是所有的东西全部绑在一起的东西。如果你的程式写的 UI、Business Rule， 然后各式各样的 data 程序全部绑在一起了，这种东西就很难测。OK， 其实很难维护的东西当然也很难测。OK， 所以你今天在你用的这些 RQ model 用的这些东西比较冷僻的，你就很难去用程式扣到这些 RQ library， 都一样，你可能就没有办法自动化去测试它。
OK， 那测试基本上是需要做 data binding 这些，那微软基本上都有帮你想到。我们刚才讲，它设计测试先想到一个 framework， 好像程式 code 的 framework， 那在 framework 里面都会预设都有搭配 data binding。也就像刚刚这样，就是我设定一些资料，然后呢我就直接去 run 它，那我直接一直改资料，它 run 的行为就会不一样。OK， 那这些，但事实上你在最后你都要了解它程式程序的方式，就怎么样让它data binding。OK， 那以及在整个流程中能够配合在什么时间来执行。OK， 那我想我们原则上我习惯演讲跟上课都是大概50分钟，休息10分钟嘛。但是我们今天讲的题目太大，然后只有2个小时，所以我这边休息5分钟好了。我们这边先休息5分钟，我们这样再继续。这样，就把我们刚刚的这一个录制的手动测试，我们现在把它改成程式码自动测试，然后我们稍微修一下这一个程式。OK， 行，那我们现在继续刚刚你如果说现在要来产生一个可以编辑的这一个测试的专案，所以你刚开始你感觉直接产生一个测试的这一个专案，看你要选择的是C# 还是 VB.NET， 看你喜欢是哪一个，所以它的这个环境会自动帮你产生里面扣卷的时候扣成是C# VB.NET。OK， 所以那在这边我们要做自动程式码 UI 测试。所以当你现在直接在加入这一个专案的时候呢，他一开始他就问说要不要从你先前曾经录下来的语法来扣卷，还是你今天产生一个 recorder， 产生一个录影机，这录影机录下的东西来执行。所以我们现在用刚刚我们曾经产生的，从刚刚曾经产生的这一个内容，像我们刚刚产生一个你有录制。你一定要先有测试案例，测试案例这边操作的时候有录制，那有勾录制的话，你现在这个才可以来产生了。所以呢，假设今天是直接我们这里，如果你今天的测试案例你是没有录制的内容在里面的话，它会前面出现一个静止符号，那出现那个静止符号代表你的没有这个 XML。没有一个可以让它用 XML 捐扣的这个档案，所以这里面其实它刚开始它会帮你产生一个 XML 档，那这个 XML 档呢，它其实它在录制的时候，它就是帮你录下这个 XML， 那但是呢，它会给你一个 XML 档的编辑环境。好，让你今天可以自己去编辑，说我这边要 run 哪些步骤，每个步骤的期待值是什么。那这里面其实它就产生了相关的程式码，所以你会看到说，这我们其实很明显，这个可能刚刚一开始这个 OpenIE 的这2份东西可能有问题。那假设我今天我要叫这个 IE 起来，那你也可以直接在这边，因为当他发现说你的这个测试案例。它测试其实全部会去加上这种 CoreUI test 这种 attribute， 所以它有这 attribute， 它其实知道说，你这一个 test case 这个 class 是 CoreUI test， 然后呢，你的资料源要data bind到哪里去？那所以你在按右键的时候呢，它就会直接问你说，你要不要用 recorder 来产生？所以你就可以直接重新再来启动这一个小小的 recorder。那这个 recorder 你可以直接说，我现在希望录制。所以我今天如果这样启动要录制的时候呢，你可以直接请他去秀出来说，你现在录了些什么行为。所以假设我今天就来录制我启动 IE 的动作。假设他刚找到 IE， 所以我直接从这里面叫过去。所以刚刚我们的这一个伴奏的，它直接就启动 IE， 比如说我现在我就产生我录好了这句话，那我就直接把它产生一个 message 出来。我干嘛跑哪里去了？不是被这里挡住了，对不对？所以我就直接来产生这一个
我就要产生一个像这样的 method。所以我刚刚这其实就等于我自己重新录了一段，我录了一段程式码进来，我去修改它，我录了一段程式码进来。那这时候我们直接来试试看这个能不能执行。所以我们就直接去执行这一个测试。那我们刚刚这个叫不起 IE 的，我们看自己重录一句话，就重录一个 method， 然后来修改，看它这次能不能把 IE 叫起来，然后再来去执行。所以这一个，我现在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动。OK， 有动了。所以它现在有个 IE 自己跑起来了嘛，然后自己再跑这相关内容。所以他刚测完，然后 build 完，他就刚救完以后 build 完，然后开始来 run。所以那你今天你可以自己来去修改这里面的程式码，然后实际来去执行。那当然这个 framework 本身就可以讨论很久，这 framework 这个 code 本身就可以来就让大家可以去看说这里面什么样的 method 怎么做。OK， 那刚刚有 data bind。刚因为 data bind 2笔，所以这边会自动跑2次，因为它上面的 attribute 上面有设定 data bind。OK， 所以呢，在这边我们就修改完了，所以我们现在这个程式可以很顺的自动叫 IE、自动 run 自动结束。那这里其实你也可能说，我先除了在刚刚这样 run 之后呢，其实我要验证一下资料，因为我们原来是手动测试，所以是人去看画面决定是不是对的。那我现在希望说我是自动程式检测的，对不对？所以我在这边设一个中断点，然后呢，我今天在执行的时候，我用侦错执行。那侦错执行它跟刚刚的差别在，你刚刚如果执行你设中断点，它是不会停下来的。那你现在如果是侦错执行的话，那它 run 到这边就会停到这一步上面。所以那我们就或许我们本来应该侦错应该写在更上一个。我们在最后一个画面前，我们加一个验证的侦错，所以它这边它就开始要来叫起这一个 IE， 然后开始来执行。那执行到最后要关闭它之前的时候会停下来。那我们就在最后关闭前的时候，我们加一个验证。所以这个跑的有点忙，步骤太多了。这个适合上课，让大家操作的时候可以操作这些步骤。演讲的时候就太耗时了。OK， 所以这个到最后它会中断在我们刚刚说中断点的这一步上面。那这时候这个 IE 停在我们想要的。那这里其实我只是想跟各位强调，就是你让程式停在你想要的位置之后呢，停掉，你停掉这个内容。因为这样的话，你才有一步，你才知道说你在测执行的时候，你会看到什么样子的画面，然后你可以在这边直接去加，你在这前面去加一步验证，所以一样，你透过刚刚的这一个自动码的产生器，然后呢，你把这一个用拖曳的方式，压着拖曳的方式，然后去验证这里面的值。所以当我们这边直接验证的时候，你就可以要求说，这里面其实我们是需要它的某一项值符合什么内容的时候，是我们需要验证的。所以我们就是inner text 是我们需要判断的，所以 equal inner text 如果判断不合，要秀什么错误讯息，你可以直接在上面加，加完之后呢，产生 method。那这时候它就会执行到这一行的时候。它执行到这一行的时候，它会一样去抓那一个物件模型，然后去判读物件模型的属性值是不是你当初要的，而这些东西都可以做 data bind， 都可以来去执行的时候，你什么样的输入，你这边就期待某一个什么样的 control 秀一个什么值，对，所以全部都可以自己来做。OK， 那这个叫core unit test， 我们再很快的进入到下一个 web performance test。我们刚刚 core unit test 是以操作物件，那这个是偏向功能面。
非常功能面的东西呢，其实它不见得能测效能。为什么？因为它自己就很浪费效能。我不知道各位，你有没有被要求说，你所有的网页都要2秒内反映出来？如果有被这样要求的话，你猜你的2秒是怎么耗的？其中有1秒在 IE 在画那个网页，你说啊，那我就用另外一排好了。但是基本上 browser 把 HTML、JavaScript render 出来非常耗资源，所以你今天在这个整体上面，通常 IE 耗的资源比 RS 多。就你 RS 后面跑，它不需要去管 UI， 把你的商业逻辑做成一个 HTML 丢下去。那 IE 要把 HTML 画成画面上的东西，这里是非常好的。这2秒钟里面，通常1秒钟耗在 IE， 那剩下1秒在处理 RS 跟 DB。所以在整体上面，你如果要做效能测试的话，你不能用像刚刚那种。因为刚刚那个的话，其实你很多时间根本耗在前端，就像我们刚刚启动了，跑了半天，才把这些相关的东西做出来。OK， 那个是测功能，那个不是测效能。OK， 所以一般我们在测效能的时候，我们希望都从 protocol 上面来说。所以你会看，如果你今天真的没有用这些工具，你拿什么来测效能？通常是用 Fiddler， 就是你用 Fiddler 回应的这相关东西来看。你用 IS-Log， 你看 IS-Log 的request response 中间的时间相关的内容。你通常要看的是数据，不是看那个画面。所以 Web 效能测试最重要，它是走 protocol， 然后它给你很多的数据，那跟你看说，我今天下载的网页多重，有多少 KB， 我今天耗的时间是多少。OK， 所以那我们这边的话，很快再来看一下Web Performance Test。所以它从头到尾，它不是用程式去控制一个待测程式的这些 method property， 它是用 protocol， 用 HTTP 来回抓 protocol 上的东西。所以我们在这边来做 Web 效能测试。OK， 那在这边啊，它刚开始它会希望你去启动一个 IE， 这个一样，但这个它启动 IE 的目的啊，它这边我们等一下要求它录制的时候，它会启动 IE。它启动 IE 的目的不是说它在执行的时候需要 IE， 而是它需要一个 browser， 然后呢去绑住这 browser input output 的那一颗 DLL， 所以也非要 IE 不可，因为它只会绑在 IE 上面。OK， 它要去把这个 IE 总共收到了哪些 HTML、HTTP， 然后输出了哪些 HTML、HTTP， 把这些东西记下来后，未来它好执行、好比对、好验证。OK， 所以在这执行上面的时候，你会需要在一个 IE 环境上面。那这边因为我没有关掉这个 IE 增强式安全，这个主要是说，当它今天在这个会拦掉它去存取就是 IE 在 control 上面，它会被一些安全性刚好拦掉，所以导致它没办法录 AJAX， 没办法录相关内容。那你要把这个 IE 的延伸安全关掉。那每一个平台关 IE 延伸安全地方不一样，你要自己去找到怎么去关掉你那个平台上面的 IE 延伸安全。那刚刚的提醒就会告诉你这件事情。OK， 那如果你一旦关掉，它在录制上就自动会弹出来，这是一个 IE 的 add-in。所以你一装 Visual Studio Ultimate， 要 Ultimate 版或Test Professional 版才会有 Web Performance 跟 Load Test。在 Visual Studio 的另外2个版本，就 Premium 或者 Professional 都没有 Web Performance 跟 Load Test。OK， 所以呢，在这边它就会把它的这个相关存取内容就会直接录下来这些操作，所以它是录 protocol 上的行为，所以那你就可以直接的这个跟刚刚我们那个是不一样的，我们刚刚那个是录的是控制物件的行为，那这边是录HTTP 来回的行为。OK， 所以当你今天在这边做完之后，它就帮你把你的操作录下来，然后呢，它会直接去找一些参数，什么参数呢？因为它要认证你今天到底在跟 browser 跟server 这边沟通的时候有什么样，比如说 cookie， 有什么样你今天的 view state， 那有什么样你今天在 server 来回之间要带来带去的资讯，它会把这个东西自动做成变数，然后自动
在一次下来之后抓到，以后会自动帮你一直带回去，免得你在来回之间呢，你要去处理这个 protocol 上面所要做的事情，它会帮你把这些事情全部处理掉。那它会去增加一些验证，这验证不能像这个刚刚失败的时候，你可以直接来看测试结果。所以你看它在测的时候呢，它实际上是以 protocol 的等级在看说微汤状态花的时间，然后收到的 byte 数，所以你今天有多重，你这网页重量。OK， 那所以你今天像它这里头的这一个验证错误，凡是有错误的，你都可以去看详细资料，然后看它是因为什么样错误，因为有错误有可能是200，它其实它的回应不是，它的回应是200、300都是 OK 的，就是它直接在server端回应，它是300系列，它并不是回应400、500，就它不是回应错误或者内部错误。OK， 那这里面其实它这上面有一个验证叫回应 URL， 回应 URL 的意思是说，它当在录的时候，你扣 A，server 叫你 redirect 到 B， 它会把这个 redirect B 记下来。当你重播的时候 ，server 叫你 redirect 到 C， 它会认为 B 跟 C 不一样，然后就告诉你错。那这一个商业逻辑在这个网页上面，它本来最后就会做这样，因为它是最后它的像各位的 MVC 的做法，那最后重导的那段 URL， 它是故意做一个它是故意做一个就是我们一般的 UUID 的值，所以那这 UUID 值是类似像它的发票号码，所以它在做的时候呢，本来每次回来一定都不一样。它在重导的时候，当你它每次这个重导这一段这个值，它当成它的类似比如说发票号码或订单号码的一个唯一编号，那每次这个程式每次变，所以这个错误不算错误，就是这本来自然而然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他最后他当初期待的，他说他这个步骤上面因为他最后结果是这样，可是他实际结果，你当初录制结果跟实际结果这两个 URL 不合，所以他认定说你这个失败。那你可以直接去手动编辑说这个不要了 ，OK， 那你这个在 run 的时候就不会有什么样子的错误。OK， 那所以你今天在实际测试的时候呢，你基本上我们整个的这个环境呢，我们的测试环境其实基本上概念都差不多，就是它会用一个工具让你来产生你的一份 XML， 像刚刚这个是Query Test 是一份 XML， 然后 Web Performance Test 是一份 XML， 这实际上也是一份 XML。然后呢，它都会给你一个 editor， 你可以利用这个 editor， 就像刚刚这一个 Query Test editor， 或者刚刚 Web Performance editor。你可以用那 editor 直接编辑，它就会改变掉这个 XML 的行为。然后 QUITest 会根据这个 XML 扣卷一个 .NET， 真正 run 的时候是靠 .NET。而这个呢，它会让它的 test agent 去读懂这个 XML， 就照这个 XML 方式来执行。所以它最后的这一番 XML 会交给一个测试代理程序，然后让那个程序去照这件事情执行。所以你都可以利用它的属性 editor 来编辑。所以各位你在看到这个测试，你通常你看你第一个最想编什么？你有个东西很有可能一定会编，就是它的 URL。因为你通常你在开发环境上面，你对这个你真的要测试，你可能在测试环境或到正式环境上面，你先去 run 一下。那你在开发环境上面说，我在我本地上做 localhost 802，然后呢，难道我在正式环境装一个 Visual Studio， 我再放上去说这自己再来 run 一下？不太可能，你一定是从这边去丢到那边，所以它基本上它在设定上面的时候，比如说你会希望去把这一个 server， 把它变成一个参数的 server， 那这个其实我觉得蛮怪，是 Visual Studio 2012的时候把这些图案全部重画过，所以让我虽然很熟悉 Visual 2010的图案，然后2016完全不知道这图案在干嘛，除非我会背这个图案的相对位置。我不懂，它每一版我也都要表现它的美工，所以它美术这个新版上面不会重新画 icon， 它就失业了，所以所有 icon 全部重画一遍，然后功能完全一样，这为什么 ？OK， 所以那这一个在直接做这一个变数的时候，其实它就自动帮你产生一个变数。这个变数其实也是它的 data bind 的一个基本概念，就是它其实只要是大括号都是一个 micro。
然后会把这个变数的这个内容直接套进来。这什么？你在它录制的过程中，你可以去加截取内容，比如说，当我们因为它所有东西都是认 protocol， 所以当我们今天在这边执行的时候，你可以去看说我们刚刚的执行内容，然后 server 回应。那这 server 回应上面，你可以看到有个 protocol 叫 它回来的有个 tag 叫 title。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来抓一个参数，所以我们加一个参数就叫 title。然后呢，你可以在这边我们就加一个截取方式，所以我们加一个截取规则。截取规则上面呢，我们就直接要去抓我们需要一个某种标记内的文字。那标记内的文字抓下来之后放到 title 里面，那这个标记叫什么？标记就叫 title。那标记这个 element 它有没有 attribute， 就它有没有一些属性？那我的属性值要等于什么时候才要抓回来 ？OK， 那我们没有，我就是一个 title。所以当我今天这样抓完之后呢，你今天在执行，它就把这个 title 直接带下来。OK， 我们假设我们希望再带走。所以假设我今天说我的 first name 我就要给什么？我就要给 title。所以在这边的话，你就可以值上面，你可以直接来设定说，我就绑在这上面，其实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大括号在绑这个内容。那你今天如果说，我今天其实我希望它绑的这一个动作方式呢，我不是用就仅仅这样子细节而已，我希望我还有可以去绑其他更多的东西，所以在这里你可以直接这样打，比如说它两个大括号就是它的micro 的要解对应的 micro， 所以它这边还有一个 Web Server 1。那这种不是没有写在大括号里面的东西不会被取代，就会永远维持固定的。所以你等一下筛下来，你会看到它有个什么东西，然后 space 加 space， 然后又一个 Web Server 1名字，变成这一项东西丢回去。OK， 你可以直接 find， 然后大括号，它把 micro 解掉，或者呢，你可以自己去写可以取代的 micro， 所以你就可以从某一个地方取到的东西，再带到另外一个地方去。事实上，这里头真的要做的不是，真的要做，你可以在这直接加个 data source， 你可以在这加个 data source， 加个 data source 底下就有 table 跟 column， 你在这边就直接放 column，OK， 然后就会把这 data 直接放进来，那就可以一直重复的 run。OK， 所以那在这边我们假设这句话这，你就可以再来试一下，凡是我们在这边有抓到的，凡是有抓到的，在详细资料上面就有，刚刚有验证规则，现在有截取的资料，所以我们就截取到了这个 title。那么在这里丢回去的时候呢，你可以直接去看我们的要求。当我们今天带回去的时候，你会看到它今天带的是刚刚这个奇奇怪怪的东西，我们 title 加上我们的 server name，OK， 所以你可以自动的去做这些动态，它可以改的东西非常多。比如说，我们今天实际上要求这里头有一个是对全部的要求，那全部的要求基本在设定上的时候，你可以希望我们在设定时间上面。然后呢，回应时间都是0.001秒。如果我们大过这一个，我们就 error。所以刚刚我们讲说，你如果是2秒就 error， 因为它0.05秒嘛，所以 error 因为超过0.01秒，我们又没有任何可允许的 buffer， 所以只要一超过就算错。所以你老板就直接这样设22222，只要一看错，这个不合 performance。OK， 所以呢，我们刚在这里可以去设，不管你在截取什么，对它翻译什么，或者是验证什么，这都可以去加。你验证可以加各种验证规则，所以你跟着去回你的 set 内容要包含什么。OK， 我们最后再进入下一个 test。我们最后再进入到一个负载测试，这个是建议各位在未来越来越需要的测试。负载测试，当你在准备的时候，你的环境最好要能独立，因为你真正你的程式包括那个在哪里，这是很多人很难回答的。因为我相信各位如果认识我的话，大家都知道我在 DB 不是在测试。
我是在做 database， 大家都会找我干嘛？去做 performance tuning， 跟我讲说我们的 database 跑得很差。那我大部分去证明，有一半都是他 database 其实跑得不差。那为什么要找我去呢？因为他们都不熟 DB。你可以想象，当你在设计一套系统的时候，效能不好，你会怀疑哪里？你他们都怀疑你最不熟的那一块。那为什么生意最多呢？因为大家都不熟 DB。大家都熟悉 developer 这一块，大部分人就说我写的效能当然没有问题，一定是那个我不会的那一部分造成的效能问题。然后我现在证明说那部分没有问题，那扣怎么办呢？对，那那基本上你最好负载测试要有一个独立环境，为什么？你就还要有能够有控制变因跟操纵变因，就是你控制住一些什么内部变，然后你改什么，去证明什么。然后证明你最大包装内核所在之后，你再去做效能调教。OK， 那这个我们碰过很多次，比如说，我刚先讲那个大型的企业集团里面，它在大陆的工厂，其实它的频宽是有限的那时候我们就发现，所以各位这一个社群也非常好，因为你推扬 VC 的时候就比较不会有view state 的东西在大量在带。那各位你会用传统 waveform 的那个 view state 带有多大吗？那你今天如果有很多的 grid， 然后网络来个2-3次程，你 view state 可以上到1-2 mega， 然后呢，然后就发现说我们的网络频宽也只有2 mega， 所以光要载这个网页下去就10秒钟载不完，光载一个网页 ，OK， 所以那那我们能够验证这些事情，就是我们把网络频宽缩小，因为我们在 developer 在开发的时候，在本身内部的网页上、内部的网络频宽上面，动辄都是100，最少100嘛，那动辄都是giga 的网络频宽，你在自己内部根本没有感觉说 view state 会造成问题。但是我们在压测的环境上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网络频宽调到非常低，所以我们就说我们在这一个网络上面，我们只准它跑，就跟我们外部环境一样，只有2 mega， 那这时候呢，就会出现。那个网页是下载不下来，不是它 run 的效能问题。那我们在做压测的时候，我们基本上第一个你会要有最好有独立环境，可能像我们刚才讲，产生大压力的时候，你公司的设备被你压挂。第二个是你要有足够的 data。很多人在做压测的时候呢，他都是测试环境，请问你测试环境会准备多少 data？ 测试环境我今天这个功能，这样功能里面我有3笔。的 database 里面有3笔 record， 我可以测到这功能够了。请问你上线会有多少笔？不晓得。那很多人是系统是，我尽量没有想我其实我有很多生意最好是什么？上线前2年都不会找我，第3年找我。第3年之后才累积出 data 之后，一天用的比一天慢，然后这时候大家就会觉得没有未来了，因为你如果你的系统用起来都是一样的。就是我第一天上线我就等10秒钟，我用了3年我也习惯了，10秒我也不会 care 了，反正早上先来泡一杯咖啡再说，做任何事情反正等一下。可是你如果是刚开始用1秒，3年后变10秒，这时候你就觉得很糟了。那所以现在大部分你的系统你要能够就是，比如说，如果你今天第一天用1秒，3年后用10秒，你刚开始就应该用3年的资料去加压。这时候呢，你或许就会去设定拿开。我比较各位有多少人会去设定拿开？就是我今天资料，我最多我的 user 可以等到10秒，所以我3年，第4年就要清掉第1年的，把它放到另外一个系统去。那大部分人因为没有这样压缩，没有这样的事情，就没有设计拿开。你的系统如果上线之后才设计拿开，通常设计不出来，因为你已经没有办法去想象你有多少 data 的关联性。就是你说我先把这一个什么样的 data， 我把它清到另外一个系统去，然后如果要查的时候再去查那个历史系统。这个你在上线后才来想这些事情，通常想不清楚。这个一定要在系统刚开始的时候就要想就要做，然后呢在 test 的时候验证这样资料出去回来是不是有 bug。你如果上线之后你再出去，你根本不敢做，因为你说句资料错了怎么办？就你把你资料说我要开 delete， 把不该 delete 掉了。这时候大家发不出薪水了，你不知道怎么办 ？OK， 所以我们现在讲说，你要做压测的时候，你要有环境，要有 data， 然后要有足够的压力。像我们在参与帮微软做的一些压测，它动辄要求要模拟8000人，
你的机器够压出8000人吗？那所以在你本身你要有足够的这个压力的运算力，然后呢去执行这样的压测。OK， 所以一般的你压测不能随便。刚才很多朋友在压测碰到是怎么做呢？我们公司够大，我找200个人来执行，这个是假的。因为你叫人来执行压测，这个人会不会真的执行压力测试？不尽然。因为说我要他执行10分钟，他执行1分钟之后就在跟旁边聊天，同时2个人不执行测试了。所以你根本不晓得你的压力是多大。压测一定要靠工具程式来做，不能够说我找个人来做试着看这个压力。OK， 那你今天在你在压测上面也要能够记录，要能修正重测比较，就是你压测要能够一直重复执行。为什么？因为压完之后，然后证明这是 bottleneck， 回去修，修完之后下次再重测，然后比较你2次压测数据是不是变比较好，那是不是这个 bottleneck 真的有解了？ OK， 所以我们最后把压测稍微很快再做一下。我预计做10分钟，然后这样我们就要50分钟可以下课。我最痛恨就是演讲上课然后延迟，所以我们最后再做一下。我们10分钟做一下压测。OK， 现在你会刚开始你再重新再加入一个负载测试的内容。那这也一样，这是一个精灵，然后也一样帮你产生你压测的定义档，然后也一样有 editor。那压测一刚开始的时候呢，它可以搭配其他测试，所以我们压测预设是用 web performance test。就我们刚才先讲，你要形成压力，你是要形成被测的那个机器压力，你不是要前端提供来执行测试的人自己被压力压挂，所以你最好不要用 code UI test。就是你用刚刚那个 code browser， 那个才是最大的压力，所以你不可能去产生10个 browser 真的提供。主要模拟1000人，那你是 protocol 的方式去提供1000个 request 丢过去，然后呢 server 回应我不 care， 我只管它，我要求验证这要正不正确，是正确的，那我就认定这是测试成功。OK， 那 web performance 在录的时候，它每一个录制都会录它的 thinking time， 考虑时间，意思就是说，当我这一个网页下来的时候呢，我使用者等了多久才按 submit， 这叫考虑时间。为了模拟正常的使用者，使用者不太可能是一个网页下来立刻 submit 回去，我使用者就在压力测试，所以基本上一定是使用者看了一看，做了一做才回去。那他会去记载这2次的 request 之间的时间，这叫 thinking time。所以你在压测的时候要不要考虑 thinking time？ 那考虑 thinking time 的时候是，我记录说这一个 request 到我回去的时候，我花了1秒钟，那花了5秒钟，下一个 request 花了5秒钟。那所有设计说3000条，3000条都是这样子吗？还是3000条再乘一个中型分布？所以其中可能造成2000条是响了6秒钟，但是呢，其中有剩下一些是响了4秒钟，剩下一些响了8秒钟，就是让你整个比较像我们正常的一群人的使用的状况。那这是 default。OK， 当你今天在测试的时候，我们先讲，压测我们选的是一组东西来 run， 所以你会去选这好几个测试，每个测试中间。就假设你今天录了好几个 web performance 或者好多 unit test， 那每扣到 A 再扣 B 再扣 C 的时候，你这些测试中间要不要先休息一下 ？OK， 那因为这每个测试是一个流程嘛，我们刚才整个是浏览了整个购物车的流程，那到下一个另外一个流程要不要睡一觉？测试的时候要逐步提供，有的是我一开始提供个基本压力，那这一般我们称为 smoking test。就像你今天系统上线前，我要进入测试，进入普遍大量测试之前，我希望做一些基本测试。这个是一般是存在于真的有开发团队跟测试团队，所以我今天要把我的开发行为交给测试的时候，测试团队不会立刻接手，他会先去做一些基本测试，过了我测试团队进入正式的测试 phase。所以，那我先做一些基本压力，做一些基本功能。如果你先在这种压力下你就失败了，那你退回去重新开发。那这个我们一般称为 smoking test， 但是我们一般真的在做，台湾比较没有真的什么压力，
有测试跟开发团队还有交接这种情况，没有这种事，我们一般是直接自己就有一个很大的压力。在 Visual Studio 2010的时候呢 ，Universal Ultimate 这边预设最多只能250个，你要去再买你的再买 MSDN， 然后有这一个压测的 user 的那个 pack， 那这边才可以加到无限大。那 default 只能250，但是2012的时候就没有这个限制。2012的话，你爱设多大设多大，但是你要小心，不要压力是你这一台提供不出来。真的设个8000条很高兴，然后你的 CPU 根本跑不出来。OK， 所以你在这边的话，你可以直接在 Visual Studio， 如果你原来如果是在2010年没有装那个 User Pack 的话，你这边设260，它送到250就会停掉，它会告诉你error。但是你这边所以你今天如果是2012的话，你爱设多少设多少，我设个650的不会有问题。OK， 那这个测试跟这个是两个是互相配合的。这个是我今天在这边我会选择好多既有的测试，你可以选很多这个测试进来。然后比如说你已经有3套测试的时候呢，那假设你今天一个测试是浏览，一个测试是购物车，一个测试是设定 user profile， 每个人改自己的设定，你有好几个测试路径。那这时候呢，你有可能说每一个人花80%的时间做什么，20%时间做什么。那这时候你在这边会去调分布。假设你今天会有另外，那等一下我要把这个移掉，因为这是扣压 test， 这不是，这一般我们不会拿来当压测。但是我先放2个进来，这样可以看它有比例。如果你今天有测试比例的话，你就会在这边设说，那我今天是每个人都做所有测试，只是这个人他的比例不同，还是其实是20%的人在浏览，80%的人在购物，还是怎么样 ？OK， 所以这个图案画错了，就是2010的图不是这个图，然后2012这个图放错了，他图画然后还画错，就是这个图是这一个才对，他误植了，他把这个图移到这里来，所以你看这2个图都一样。那但这个图是画错了，这个图在2010的画法是就是黑白，就3个黑，就是3个人每个人都执行黑，一个人执行白，就是3个人永远都在购物，一个人永远都在改他的profile。对，那跟上面这种是不一样，上面是你今天是70%的购物，30%的改profile，每一条 thread 都执行2个 test case，OK， 这个是不一样的。OK， 但这个图错的。OK， 那你一旦改到这个时候，下面会换掉。就你如果是上面这2种的话，下面这一个都是照比例。那如果一旦你改成这个的话，这个是你今天放1、2、3、4、5、6、7，它就是执行完1，执行完2，执行完3，执行完4，这叫 order test， 照顺序，就1、2、3、4、1、2、3、4、1、2、3、4，对，这样一直重复下来。那或者你直接设定说每一个要执行多少次。哦，刚才还有这2个都是 order， 但是呢，刚这个还有每小时的次数。那另外这一种呢，就是反正从头到尾就是一直走，它也不管你每小时执行多少次，反正就是一直重复走。OK， 那我们现在来说的话，因为我们只有一个，你选哪一个都没差。所以你今天刚刚真的会要有这个要选的话，是因为你后面好几个，然后还有什么比例啊在设定。我们现在只有一个，那你这边就不用 care 了，随便做都一样。OK， 那另外它要不要模拟网络 delay？ 那它会模拟说我 request 少放一点，因为前端 user 实在太慢了，所以这个网络有 delay 送需求上来。那另外的话，要不要模拟不同的 browser 的 header？ 它没有真的叫起 browser， 但是你的程序有可能你在写说我的 HTTP header 送上来说我的 A 卷是 IE9， 我就卷出一种 script。如果我送上来是Chrome， 那我就卷出一种 script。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会造成你的 server 要卷不同 browser base 的 script 而导致有效能疑虑？所以你如果有这种需求的话，你就会来这边加很多种，然后让它照什么样的比例上来，来模拟你的 user 的可能性。OK， 那你要有权利去加各台代测，因为我们现在大部分系统都是多台机器，所以你要同时收集每一台机器上面的不同的，你要收集每一台机器上面不同的program counter，
好让你知道说到底是哪一个机器的哪一种 point counter。所以你今天有些机器是跑 web server， 有些机器是跑 database， 有些机器跑什么，那你可以去选。那今天预设帮你设计好，要收集这台机器的这种 point counter， 那你可以直接去设定。OK， 那接着的话，你可以在设定说我的压测试持续执行多久，还是我执行到多少次，我就自动结束。然后每隔多久去做一次我的point counter 的取样，以及这个验证规则，这个是你今天如果是搭配。你如果搭配你刚刚的这一个web test 的话，然后你如果有验证规则的话，那你在验证规则会有一个叫高中低的设定。所以你今天如果在我们刚刚的在这边它会有一个叫高中低的设定。你如果你在那你有加各式各样的验证规则。那所以你先加这一个验证规则上面，你可以去设说我要什么样子的条件，然后这边会有设高中低的设定。那你刚刚的这一个验证设定上面的时候，你说我今天验证规则要高中低，就会造成如果你今天是高验证，就是所有的验证条件通量执行，低的话只执行低，中的话执行中加低，高的话就是高中低通量执行。所以你先前设定那个，这样的话，它在执行的时候，是不是所有在给予压力的时候，同时去验证这些内容 ？OK， 这些所有的设定，这个其实事后的都比较多，所以你事后其实都可以重新再来，在这上面都可以重新设定。OK， 那刚刚那只是精灵让你把这东西填好，那之后你就可以来执行相关的压力测试。那这时候它就会收集你的资料，然后进行测试。那另外这收集资料会存进 SQL Server Database。你可以用Excel 再去读那个 database， 然后形成报表。它可以用 Excel 自动来去比较这所有先后的point counter的好坏。所以你可以直接比如说我们这边现在已经做完了，我就会把它停掉，然后它会给你一个压力测试报告。那假设我今天再执行一次压测，那你既然如果有不同的这些负载测试的时候，你会把它直接放到某一个 database， 所以在这边是 local DBV11很棒，不是什么地方。因为我原先没有去看这个，所以它今天是留在这里的话，我们来试一下。所以你今天这个在做完的时候呢，你可以直接的去打开你的 Office， 它自动会帮你 Office 上加 Excel 加 IDE， 那看起来像 local DB 所以那在这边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负载测试上面就可以直接加负载测试报告，然后可以去加你相关的 instance。这 local DB 看起来很多。好了，那所以因为临时突锤了一点，我们稍微延后一点。那这边我再帮你改成，就给你看，我不要存在这个 DB 上面。那如果你不希望存在这 DB 上面的话，你可以直接去 run。你在你的这个因为 Visual Studio 都是32位元，所以你可以在这里，然后你可以在 Visual Studio 11.7 IDE 底下，然后会有一个load test 的 script。所以这边会有 load test script。然后你去在你熟悉的 SQL Server 上面直接去 run 这个 script， 它就会帮你产生一个 load test DB， 然后呢，你就可以直接把刚刚要存的东西指向到那个 DB 去。所以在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像我现在的话，就是到一个正常的一个 SQL Server 的 instance database。所以那我就在这边直接指定到这个 DB。那在这边我就建立出一个，这里已经有。所以它建立出一个 load test 2010 DB， 那这时候呢，你就可以把你的 load test， 就把你的负载测试重新指定到刚刚这个 database 去，就不用这个 local DB 了。那这时候你在存的时候，它就会帮你存到刚刚那个 DB 去。那为什么我们会需要这个 DB 呢？因为你事后要做报告、做比较的时候，会指向那个 DB，OK， 你才可以捞这个资料出来。所以呢，假设我今天在这边很快的稍微执行一下，然后呢，假设我们这里已经有一些数据存进去了，
那你可以在你的这一个选单上面 ，Excel 上面，你可以直接去指定说，我要哪一个 database， 然后建立什么样的比较，所以去选择我曾经做的这个内容。那因为我现在没有执行第2次，所以没有比较。如果你有执行2次的话，你就会有多个比较，然后就可以比出在你修改的结果下，你的趋势是变好还是变差。我们在项目调教最糟就是越调越差，你一定要靠数据来证明才行。所以假设我们在这边我很快的跑2次。OK， 所以呢这边的话，你就可以直接把刚刚的 instance， 然后选到这个 DB 产生报告比较，那你就可以请他帮你把这些 point counter 你当初有选择要录什么 point counter， 他会自动帮你把这个报告做出来，然后告诉你说你现在是变好了还变差。OK， 所以这样没问题。好。这一点小小的医学，我们多了5分钟。但是这里因为我们其实刚这个是根本没让他执行完，所以他没有抓到真的数据。如果真的有多的数据，他会有很多页，他会有其他页，告诉我们说每一张网页所花的时间的前后。那我们刚刚因为太快，我们就停掉了，所以资料都还没抓出来。OK， 好吧，那我们这一场就到这里。OK。